台铁今仔日开始车帮改时间，台铁公司要求重点车站要成立行动服务组，加强引导旅客。不过产业工会就批评，这薪水无较济，工课数万百项，尤其夜间补贴1点钟120块，起到160，是咧欺负人。企业工会嘛提出警告，要求夜间补贴上无爱起到和高铁的475块差不多济。 台铁日落开始年度大改点上路，北部地区高峰的时间增加运能，台北到台中也伫拜六增加车帮，提升直达的量能。不过，真侪旅客也无清楚，到车站了后找无平常时坐车帮。像我现在住在竹南哈，现在10点，那你看我来这边，那要等到11点才有自强号呢。刚好我刚刚看了一下，就时间都不一样。因应改点，台铁公司成立列车时刻调整以及应变小组。 为着方便旅客查列车的时间，也印纸本的时刻表计共8万本。另外，成立行动服务组来加强引导。不过，引爆第一线的员工不满，根本是压榨现场的同仁，拿员工的士气、拿服务的品质以及民众的安全来开玩笑。台铁产业工会批评讲，公司发了后人力无够，待遇无合理的提升，又搁一直增加服务。 对于前一天新任的董事长郑公远伫立法院答询的时，提出夜间的津贴有机会由120块提升到160块，安尼是无法度接受。是160元这种可怜的水准，因为8年才涨40块，这是对员工的羞辱，而不是肯定。475至少不能离得太远，因为毕竟来讲话，我们的工作领域里面来讲话。 比任何的轨道事业里面的工作的压力还大，因为我们毕竟还是国营的一个公司嘛，会有一个总用人费率的一个控管啦。针对企业工会讲要提出劳资争议的调解，代替回应讲，当然根据国营事业相关的规定，并且透过劳资协商甲团体协约的机制，和工会充分沟通，大家共识了后，会赶紧按照程序办理甲调整。国际新闻采访报道。